李湘自曝婚前王岳伦送9999朵玫瑰，结完婚在墨西哥花。10月13日是李湘女儿王诗龄8岁的生日，小公主身穿粉丝长裙庆祝自己生日，李湘与王岳伦也为女儿精心准备了一个3层大蛋糕为她庆生。生日派对现场布置也是富丽堂皇，看得出王诗龄父母对她的宠溺到底有多深了。其实王岳伦不仅宠女儿，也非常宠爱老婆李湘。在某次采访中，李湘说道，我老公呢，其实有一次曾经送给我9999朵玫瑰花，从那以后呢，就我们结婚以后，我老公就基本上没有送过花给我。身旁的王岳伦听完后不禁羞愧低头。分享赞相关阅读，周董周杰伦不开心了，发文是私人行程歌迷，别这么做。周杰伦周董九日从大陆北京飞加拿大温哥华，10日下午1点多与老婆昆凌碰面，两人和好友在 Nordstrom 喝咖啡，被粉丝捕获，行踪也曝光。而周董14日又得回大陆南昌开场，得知消息歌迷特意到机场送机，不过此举却让他不悦，今日发了 Instagram 和大家喊话。周董今天早上在社区网站发文，温哥华的歌迷朋友们不要来接机送鸡窝，还贴出笑着吐舌头的逗趣图案，表示哥不喜欢这样，解释如果是演唱会当然欢迎，但最近都是私人行程，更哭笑着说，所以就让我随缘在街角遇到吧。周董自从开创社区网站后，常常会发文和粉丝互动，还分享自己的摄影集，日前拍了一只在湖面上展示高飞的鸟，并用英文自夸 In such a an awesome photograph art， 我真是一位很棒的摄影师，只不过他的英文还要再学习。网友纷纷在下面纠正是 an awesome 阿娇惊爆被贺军翔瞧脏话，接当众受辱。内幕港星钟欣桐阿娇前阵子来台与贺军翔搭档主演曲有灵指导的新戏动物系列人啊，两人原本相处的还不错，曾一块去逛夜市，不过剧组爆料杀青前几天阿娇中途飞往中国参加商演，再赶回来拍，因过于疲累剧本没被好评 NG， 搞得贺军翔骂脏话。阿娇日前来台 long stay 近3个月拍摄此剧，但后期因请假赴中国成都等地商演，飞来飞去。剧组人员透露，在9月底10月初杀青的前几日，某天阿娇刚上演结束返抵剧组，舟车劳顿过累，确实没把剧本背熟，导致 NG 数次，跟他对戏的贺军翔受不了，最后当众骂脏话，阿娇自责加上受辱哭了起来。这件事连到了杀青酒上，大家还在窃窃私语。求证导演徐有宁，他说那天我没有听到也没看到贺军翔有骂脏话，但阿娇又哭，他事后有传简讯给我道歉，说真的是太累，所以词没有背好。我说没关系，休息就好了，之后都拍得很顺利。会不会贺军翔因对戏频受干扰，才会对事不对人的近距离脱口说出脏字？徐有宁说这我就不知道了，至少最后杀青时他们还是好好的，还互相拥抱。针对此事，贺军翔透过发言人否认合作得非常愉快，不需要渲染不实的传言。周董周杰伦不开心了，发文是私人行程歌迷，别这么做。周杰伦周董九日从大陆北京飞加拿大温哥华，
十日下午一点多与老婆昆凌碰面，两人和好友在 Nordstrom 喝咖啡，被粉丝捕获，行踪也曝光。而周董14日又得回大陆南昌开场，得知消息，歌迷特意到机场送机，不过此举却让他不悦，今日发了 Instagram 和大家喊话。周董今天早上在社群网站发文，温哥华的歌迷朋友们不要来接机送鸡窝，还贴出笑着吐舌头的逗趣图案，表示哥不喜欢这样。解释，如果是演唱会当然欢迎，但最近都是私人行程。更哭笑着说，所以就让我随缘在街角遇到吧。周董自从开创社群网站后，常常会发文和粉丝互动，还分享自己的摄影集，日前拍了一只在湖面上展示高飞的鸟，并用英文自夸 I'm such a an awesome photographer， 我真是一位很棒的摄影师，只不过他的英文还要再学习。网友纷纷在下面纠正，是 an awesome 阿娇惊爆被贺军翔瞧脏话，接当众受辱。内幕港星钟欣桐、阿娇前阵子来台与贺军翔搭档主演曲有灵指导的新戏《动物系列人》啊，两人原本相处的还不错，曾一块去逛夜市，不过剧组爆料杀青前几天阿娇中途飞往中国参加商演，再赶回来拍，因过于疲累剧本没被好评 NG， 搞得贺军翔骂脏话。阿娇日前来台 long stay 近三个月拍摄此剧，但后期因请假赴中国成都等地商演，飞来飞去。剧组人员透露，在九月底十月初杀青的前几日，某天阿娇刚上演结束返抵剧组，舟车劳顿过累，确实没把剧本背熟，导致 NG 数次，跟他对戏的贺军翔受不了，最后当众骂脏话，阿娇自责加上受辱哭了起来。这件事领到了杀青酒上，大家还在窃窃私语，求证导演徐有宁，他说那天我没有听到也没看到贺军翔有骂脏话，但阿娇又哭，他事后有传简讯给我道歉，说真的是太累，所以词没有背好。我说没关系，休息就好了，之后都拍得很顺利。会不会贺军翔因对戏频受干扰，才会对事不对人的近距离脱口说出脏字？徐有宁说，这我就不知道了，至少最后杀青时他们还是好好的，还互相拥抱。针对此事，贺军翔透过发言人否认合作得非常愉快，不需要渲染不实的传言。